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今天厂子里边没什么活啊，我把自己的车看一看。我这个车放在这儿1个多月了，电瓶一点电没有了，在这儿充电。然后我把这个正时皮带这儿拆开看看，检查一下正时皮带，跑了10几万公里了，没有换过正时皮带。明天打算休息1天，别把我扔路上了。我看看不行，把这个正时皮带换一换。我这个车这个壳还拆不了，这个鸡爪压着这个壳呢，得把这个鸡爪拆了它。我现在拿那个千斤顶把这个下边发动机支了一下，然后拆下这个鸡爪。我现在把这个正时皮带壳拆下来了。这个壳子这款车很不好拿，这圈螺丝都得拆了它。看这是那个鸡爪，我这个车里边有点漏油，这里边油乎乎的。看这个皮带上面是有点印儿，但是看着还可以啊。看下边这一圈，看着也没有裂纹啊。我再跑跑吧，不打算换它了。但是这个有点松，这有点松。下边那个我拍一下那个张紧器啊，下边有一个那个箭头，它没有冲准那儿。看这油，这么多油。这是这个张紧器那个箭头，这个箭头应该是冲到这个槽这儿呢，漏这么多油。这皮带看着还可以，我把它紧一下算了，稍微紧一点，把它紧了一下，再看一下，有点过了。那个箭头有点过了，我打一下车试试，因为这个皮带它跑时间长了肯定会松点，把它稍微紧过了一点点。我打一下车试试，再听听那个轮响不响，那个舵轮还有那个张紧轮看响不响。现在是打着车了，我拿那个棍儿听了一下，这个正时皮带的张紧轮还有舵轮还可以啊，没什么声音，就是外边这个发电机皮带的这个张紧轮有点声音。这个也不管它了，这个我记得才换过没多久了，又响了，先装起来，不管它了。我的小红车现在洗了洗干净了，把下边那个球头上面打点油。我这个车它这个下臂球头快不行了。那个拐弯的时候，过坑的时候，吱扭响，两边都是一样的。那个我以前有个注射器，拿那个注射器，这上面有个眼儿，往里边打点机油，它就不响了。我这车是老是停着，所以这东西坏得快。然后每次开的时候就打点机油。现在我这注射器找不着了，我就往里边。拿这个眼儿里边喷点这个松动剂，两边，还有这边，这个皮套上面都戳了个眼儿。这就是修理工能将就就将就啊，开的也少。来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对待自己的车的。哎呦，这东西没有机油好使啊，我都是拿那个针头打机油。现在是没有注射器了，就打点这个松动剂，这边也打点。又来了一个长城 H6， 这个是个 1.5T 的，看一下这个车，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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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链条响。这个车我去年修过一个，也是跟这个一样的，嘎啦嘎啦响，也是链条响，缺机油缺的。这个刚才我在那洗手呢，这个车从大门口那开进来了，嘎啦嘎啦嘎啦一路响进来了。先把它开到屋里吧，先把它开进去吧，直接上倒上去也行，直接上架子吧，倒上去吧。看一下这个机油啊，我刚才拿个布擦了一下，应该是没什么机油了。
一点都站不着了，一点都站不着了。这个怎么说呢？车主一过来就是说他也不报警，他要是报警的话，我就知道加机油了。但是这个车他除非一点压力都没有了，他才会报警啊。所以开这车的养成好习惯，经常得检查机油。这个车明天再修啊，直接先给它定上件儿，然后明天我得休息一天，明天让我们别的师傅修它。今天要下班了。